又到了这个冷热交替、早晚温差大的到春寒时期。老话说得好，乍暖还寒的时候最难将息。一不留神，咳嗽感冒啊，就像那不速之客，悄无声息的就找上门来了。尤其是我们上了年纪的朋友，身体的适应能力相对弱一些，这个时候保养咱们的肺腑，做到润肺滋阴，可是至关重要的。说到这养肺润肺，美玲不得不提一位老朋友银耳。别看它其貌不扬，人家可是在中医和西医领域啊都备受推崇。中医认为白色入肺，而银耳洁白如玉，性味甘平，归肺、胃、肾经，能滋阴润肺，益气生津。西医则认为银耳富含膳食纤维、多糖体及多种的微量元素，其中尤为突出的是叶酸含量丰富，被誉为叶酸大户。叶酸又称维生素 B9， 对于中老年朋友来说啊，叶酸有助于维持正常的红细胞生成，预防贫血。其次，叶酸呢参与同型半胱氨酸代谢，可有效的减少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再者呢，对于骨骼健康来说啊，叶酸能够与维生素 B12共同作用，维护神经系统的正常功能，防止老年痴呆症的发生。那说了这么多，有朋友该着急了，别光说银耳怎么好啊，得告诉我们怎么吃啊。今天啊，美玲给大家分享2道养生方子。第一，百合银耳薏仁粥。我们准备银耳15克，干百合15克，薏仁50克，大米100克，冰糖适量。首先啊，把这个银耳提前泡发，百合、薏仁提前浸泡半小时，大米呢淘洗干净，再将所有的材料啊一起放入电饭锅或者是高压锅内，加入足够的清水，选择煮粥模式或者是手动慢煮至粥呢熟透。然后等粥熬煮到粘稠状态的时候，加入冰糖呢搅拌均匀了，继续熬煮至冰糖融化就可以了。这是一款既能滋养肺阴又能利湿保健的养生粥品。整体搭配调理不仅有利于改善呼吸系统的健康，还能增强脾胃功能，助力消化吸收，非常适合换季的时节呢食用。第二呢是红枣桂圆银耳羹。我们准备银耳20克，红枣8颗，桂圆肉15克，冰糖适量，清水适量。把这个银耳预先泡发并且洗干净，红枣呢去核，桂圆肉啊洗干净。所有的食材一同放入砂锅，加入足量的清水，先大火煮沸，然后转小火慢炖上1个半小时。当这个银耳熬出胶质，汤汁变得粘稠的时候，加入冰糖调味，继续炖煮至冰糖融化呢就可以了。这道甜羹啊，富含蛋白质、多糖以及矿物质，对于改善因季节变化引发的体质虚弱、干咳等问题效果啊显著，同时呢，也有助于提高免疫力和改善睡眠质量。大家可以尝试做做我教大家这些美食，既能满足口腹之欲，又能滋阴润肺，防治咳嗽感冒，提高身体抵抗力。隔几天吃上一顿，身体肯定更健康，精神头也足。